掉，但是凯瑞这边也没有，这边有点危险，开启走一走，走一走，走。你追我跑，对战发射，刺激的电竞画面让人看了也好紧张。但拉出荧幕一看，咦，坐在电脑前操作的竟然都是银发长辈们。会赢了，会赢了。谁说打游戏是年轻人专利？手把手一步步传授，号召60岁以上的神队友来战，从新手教到变选手，打破年龄限制，也同步建构着世代的桥梁。我如果对他用啊，还是要转哦，转一分钟，只要转一分钟，这一分钟只能放一次，这是他的大绝招。对，一分钟转一次，你只会转一次。我们发现说，想要让年轻人跟长辈可以有共同的兴趣，也打破一些隔阂。那我们知道说电竞现在是一个非常热门的话题，那在办这个活动的过程中就会发现说，其实有非常多的长辈来报名，是因为他们很想知道说自己家里的小孩孙子他们到底放假回家一直玩电脑是在玩什么，所以他们就来报名，也很想学习，也想证明是说，哎，我们长辈也可以做到年轻人想要学习的事情。面对少子化及超高龄化的趋势浪潮席卷，根据预测，不到3年后，全台65岁以上老年人口是占比超过20%，等于每5个人就有1位是长者，更显得改善不同年龄层代沟冲突、加强跨世代对话的重要性。不同的世代相处如何，其实从好感度就能够略知一二。我们看到台湾大学研究所最新调查，比较亚洲5个地区，相对比较年轻的青壮年对于老年人的好感度，台湾是排名在第3名，第一名是中国大陆，而新加坡居次，日本、韩国是在后面2名。其实他们有时候就会有提到会有点害怕跟长辈相处，一个是其实没有共同的话题，所以会不知道跟长辈在一起互动的时候要聊什么，要说什么。那第二个是其实是在语言上，惯用语言上面其实会有一些差异的，所以可能在彼此可以共同沟通的语言上面其实可能会有比较不熟悉，那也会去影响到彼此的一个沟通跟互动。那第三种呢，其实就是会有对彼此的一些刻板的印象。进一步分析好感度光谱，相较于女性，男性对于老年人较有好感，而相对于未婚者，已婚者对老年人较没有好感。另外，又以生活控制感较低、社会经济劣势的年轻人对年长者更缺乏好感。追究世代冲突根本，除了基本的沟通理解，资源剥夺感也是关键之一。根据调查，在青壮年认为老年人震惊资源使用过多的排名中，台湾是排名中的第1名，比周围的其他地区还要强烈。那这一种所谓在工作权上面的这种价值差异，那对这种生活的价值差异，我觉得是这个年现在双方最大的一个冲突在哪里。它其实不是世代差异，我认为是一种生命历程，那它所造成的这一种，那彼此之间在观念上面、做法上面有很多不同的意见。人都会老，你也曾经年轻过，在这个基础上面重新讨论，或者是建立一个很好的沟通基础。可是长远来看的话，我觉得在公共政策上面还是要有一个非常明确的，或者是针对这一种，那全世界第一次面对这种老年人口越来越多，不管是在哪一个国家，老年人口越来越多，可是我们的公共政策事实上是没有跟上去的。那年轻人的态度观念上面，那是不是需要改变，重新做一个教育？那这也是一个非常严肃的课题。常说家有一老如有一宝，不让年龄层对话歧视，降低世代冲突压力，以欣赏不同优势搭起桥梁，在超高龄化的大环境改变下也是不可忽视的一环。今日新闻中的荣琼月台北采访报道。掌握全球情势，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